这个苗呢，虽然发芽了，但是呢，它没有正常的生长，所以可能需要吃一些药啊，打一些针呢、啊，休息休息，让它尽快的回到正常的轨道上来。那现在呢，葡萄苗正常了吗？大概率吧，算是正常生长了，但是离结果子还有七八个月呢。哦，意思就是说，再过七八个月，我就要有弟弟了。为什么是弟弟不是妹妹呀？表姑说你爱吃酸的就是弟弟喽。这是伪科学啊，孩子咱可不能信啊。生孩子吧，他就跟拆盲盒一样，只有生出来了才知道是男孩女孩的。那我呢，我这个盲盒你开得满意吗？满意呀、啊、我们云街很好的。你知道吧，你刚出生那会儿啊，你爸抱着你，我知道他特别开心特别激动，然后那个嘴巴就一直咧着，带着那个眼泪啊哗哗的往下流，我都震惊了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吗？我爸还哭啊？哭，哭得稀里哗啦的，很少见他那样的。是啊，那小葡萄出生之后我就能见到我爸哭了呀。你这关注的点怎么有点不太一样啊？哎，小葡萄，谁呀、啊？你给他起的名字吗？嗯。那你喜欢弟弟还是妹妹呀、啊？嗯，妹妹吧，这样我可以搂着他一起睡，还可以给他扎小辫儿，跟他一起玩，还可以跟他穿一样的衣服。衣服不行，他太小了。嗯。你还可以看着他写作业，对，还可以教他钢琴。嗯，以后长大了，你们一起做的事情会有很多很多的。你爸来了，二位，该回家就寝了吧？啊，老爸，坐下来，我们一起聊会儿吧。还聊啊？我听说我刚出生的时候你哭得稀里哗啦的，真的吗？哎呀，为了煽情不惜出卖我的隐私啊。一家人嘛。那我妹妹出生的时候你能也哭给我看一下吗？我还没见过你哭呢。哦，那不一定啊，不要给我压力，万一哭不出来多丢人啊。放轻松放轻松，我们一起等待明天的到来。洗好了，这小皮肤啊，跟剥了壳的鸡蛋似的。你别碰我。我说你妈摸摸你怎么了？哎，你别动手动脚的，你糊弄我那事儿没消气呢。爸，收拾好了吗？本儿。书、卷子、计划。好嘞，谢谢老爸，老爸辛苦啦。玉姐，我告诉你啊，14岁了，自己的书包自己整理，我还能给你收拾一辈子？好，老爸，你多帮我整理一天，我就多爱你一天，么么哒，么。嗯啊。太过分了。这两天把我演得太累了，老婆，我以前全在那电视里面演的呀，这都是什么？太简单了。但是现在我改变这种想法了，我觉得表演不简单。你比他们强。哦，不都说了吗？生活中演戏的，那才叫真演员，你把他们秒了。哎，那你呢？我采访采访你啊，你现在什么感受？说实话吗？啊。委屈。你委屈什么？替我闺女委屈。我闺女那更没委屈了，你看她每天的跳跳蹦蹦健健康康的，她就是个快乐天使啊。什么快乐天使啊？哎呀，你不懂，做老大很委屈的。简单的说啊，老二闯祸了，你是不是得替他扛？
他受委屈了，你是不是得哄他？他不听话了，你还得管着他，人家还不高兴。梦欣，你想想梦欣，懂吧？我一想云剑这辈子都要走我的老路。哎，等会儿，你说什么？老大的委屈？哎，那我们老二的委屈呢？哎呀，行了，老二有什么委屈的呀？老二的委屈，那个苦比海都深呢。你行了，别身在福中不知福了啊！我跟你说，我一想到这事儿，我就很委屈啊！啊，简单的说，老二，除了爸妈管你之外，还有一个老大一直盯着你，死死的拿捏着你，不好吗？好吗？嗯？我就问你，梦欣小时候有没有穿过你穿过的衣服？穿过。我也穿过。你是姐？对啊，她是我姐呀、啊。我穿着我姐的衣服上学，丢不丢人呢？都不改一下了吗？她改，她也是个女款呢。啊，衣服我穿的二手的，用的我用的二手的，甚至于我吃的也是二手的。都是二手的，我是个二手的吗？哎，我是二手的吗？你不是啊？哎，就你这件事儿，他们没有意见啊？那还有吗？还有，到现在他还管着我，他还管着你，是不是？他还给你配药，有没有遥控？难不难受？但我挺能理解大姐的，当老大也不容易的，合着你们当老二的作都是求生欲闹的呀，想刷存在感是吧？啊，哦，那这不麻烦了吗？那要俩孩子都有委屈的话，咱家老二还生吗？生啊。老婆，我们家没问题啊，我们家当然没有问题，我们家生两个孩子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啊，你放心吧，委屈吗？谁没有过，对吧？也是，一家人那都算不上个委屈。哎，但是话得说回来，关于以后孩子的教育问题啊，他们在家如果产生了矛盾，让他们自行解决，我们不要管，啊，如果解决不了，问到咱们了。那我们一家四口一起共同协商，行吗？同意。公平、民主，共建和谐家园。对。等有空的时候，你回咱们那儿看一眼，就是以前云杰用过的东西还在不在？啊，咱们给他断舍离了。嗯。咱家肯定是没有了。哎呀，这都什么年代了，日子都好了好吧？云姐都十四了，想用你也用不上啊！你这我真的是想多了呀。睡觉吧。嗯，睡啊。睡吧。嗯，那睡呗。睡了什么委屈都没有了呀。你看看这个假休的气色都好了，我主要是一回公司就精神亢奋。我这有一个这个华兴地产的一个地产项目啊，这个项目书你看看。哦，地产项目可能还要去实地吧，要不然这样，一会儿我就带人过去看看。还是老员工办事效率就是高。行，你实地考察，我呢去约钱总，这几天一鼓作气把他拿下。好，那我先去了。这个方案应该挺好做的吧？哎，方案好做，钱难挣。阿木啊，你们先休整一下，然后咱们一起开个会，把方案做出来，五点之前交给张总。好。啊。表情有点严肃啊。新情况，我刚才去找老张，说阿木升职的事儿。
你猜他怎么说？他不想生阿木。说为什么了吗？还是想从外面整，觉得能带来资源，实在不行再从内部生。之前跟他提阿木的事儿，确实有点冒进了。反正我觉得他是下定决心要从外面找了。这个人要是真的来，那对你威胁可就大了。你打算什么时候跟他说你怀孕的事儿？再等等吧，我这还保着胎呢。我要跟你说的就是这个事儿，现在绝对不能说你怀孕的事儿。他这个人想法多，心思重，我怕你说了，他想的更多。怎么样了？哎呀，项目书做好了，正准备给您送去呢。这是合同。啊？正好，一会儿我们俩在车上对对啊。赶紧把合同签了呀，省得夜长梦多呀。走，跟我走。哎，快下班了。你今天加班？我是说对方要下班了。所以你得快一点啊。怎么了？岔气儿了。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你拿着。哎。张总，咱不是来签合同吗？谁告诉你吃饭不能签合同的？啊？还在喝酒呢？什么？你以为我叫你来干嘛的？张总。咱们。哎，婉珍，你就别忙活了，让服务员弄吧。没事儿，这是我分内的事儿。好。陈总。哎。哎呦，来了，你看。不好意思啊，路上有点堵车。哎呦，时间刚刚好，我们也刚到。哦，这位就是徐总监吧？哎，钱总你好，许梦安，久仰大名啊。久仰久仰，我可听说徐总监在酒桌上可是女中豪杰，江湖虚名。那咱今儿肯定得好好喝点啊。啊？今天咱们是来谈合同的，喝好了咱马上就签。是是是。来，坐坐坐。婉珍，什么情况？必须得喝吗？得喝，必须喝。来，坐坐坐，过来。来，钱总啊，来，预祝我们合作愉快。哎，张总，徐总监也没喝呀。喝了。我觉得他不配。徐总监这是要令狐冲了。对。张总。哎。今天为了合同我可是拼了啊。钱总。我今天一定喝到你满意为止，喝到你愿意跟我们张总签合同为止，好吧？婉珍，把酒给我准备上啊！没问题，我干了！哎呀哎呀，喝喝！好，这徐总监果然名不虚传啊，这是女中豪杰、巾帼英雄啊！各位男士啊，你看女士都喝成这样了，咱男的也不能怂啊！来一个，来一个！好。钱总，合同在这儿，笔在这儿，我干了。不，你这我哎，你看这就是急脾气，你看。我这要不签，我这看是出不去了。要不就说我赔他得了。别，别，我签，别，坐。哦。怎么样？没事吧？啊，没事儿，这才哪到哪儿啊？你没事吧？
我肯定没事儿啊，喝一肚子凉水。今天要不是你的话，我肯定舍事儿了。其实你也可以喝点假的。那不行，咱俩总得有一个喝真的吧？那万一发现了呢？再说了，我得在领导面前表现表现呀。你还用得着这么表现吗？你肯定是知道我要来，才过来帮我挡酒的。我也只能从这些力所能及的事情上帮帮你，但是这样下去不行啊。今天碰到的客户是我，那明天呢？后天呢？大后天呢？除非你每次喝酒都带上，行吗？当然行啊，我当然愿意啊。那万一我要是哪天出差，对不对？这怀孕的事儿啊，瞒不了太久，你还得好好想想清楚怎么办。回来了，累了吧？嗯。喝酒了？啊。你怎么敢喝酒啊？逗你吧，反正都替我挡了。那为什么一身酒气？他一直给我那个倒了酒的毛巾，我就一直得擦，你做戏做全套了。服了你们。我们对尹杰要注意一点，不要让他觉得自己被冷落了。啊？那你的意思就是不管了？管啊，注意一点。怎么注意呀？说话注意一点，就是将心比心。你是不是老大？是啊。你们家有了星星之后，你是不是心里面也感觉到了那种冷落？太有了。对呀。那我爸我妈宠星星宠的真是没边儿了啊。但是我觉得我没问题啊，我这不也过来了吗？我觉得我的身心可是比欣欣健康多了吧。那是你呀，全世界有几个像你这么内心强大的。反正我们家一定要一碗水端平。端不平？怎么端不平？你不是老大你不知道。我跟你讲，以后只要你说他什么问题，他就会觉得是因为有了老二，所以根本不是你想的那样。该管的时候还得管，也不用顾虑他那么多的感受，尤其是你知道吗？别老给他找理由。你这个妈心真硬啊。是你这个爸心太软。还有个事儿，你给我想想。嗯。怀孕这事儿估计是瞒不住了，我得怎么跟张总说呀？该怎么说怎么说，没什么好隐瞒的。你说一个孩子就已经让我们心力交瘁了，为什么那么想不开还要生个老二呢？啊，咱俩轻松点，多活两年不好吗？不好，家里还是热闹点好，是吧？洗脸刷牙睡觉。嗯。还是有点后悔是怎么回事儿。别挂了。哎呦，真猛心。去干什么玩意儿真是。喂，你又怎么了大半夜的？姐，爸晕倒了，你快来呀。爸晕倒了？爸怎么晕倒的？